1992年, 春天, 我当时在中国福建省的福州市工作, 从报纸上啊, 看到一篇文章, 叫《啊，古里》, 讲述的是一对美国夫妇, 对中国一个叫古岭的地方啊, 充满了眷念和向往。 福州市委书记、福州市对外友协名誉会长习近平的邀请，美国友好人士嘎登勒老太太于昨天下午抵达福州。晚上，习近平书记在福州温泉大饭店会见了嘎老夫人，对她的来访表示热烈的欢迎。他就指示我们市外办跟这个中国人民对外友好协会联系，是不是能够以民间的方式 去邀请这个甘登纳太太来中国访问。习书记啊，他说福州是历史悠久的城市，对外友好交往历史悠久，别墅的避暑区古岭，很多国际友人在那儿避暑。他您先生也是当时与我们交往的国际友人，我们很尊重这样的友谊和历史交往。我感动的是， 您的先生在晚年还对福州、对古岭有这样深的眷恋、相思和深厚的友情，我们也很自然地想到邀请您到这儿来，看看您丈夫以前在这儿住过的地方。 下车，他不劳累，我就分明感觉到看到哈，我文章里有写他眼里头有一种晶亮的泪，就非常激动啊！你想想看，他丈夫想了几十年的地方来不了，他来了，于是他就到那个柳山王树下休息了。他就在那他说，我先生在的时候经常说我是中国人。 我是中国人，我的文章里就写一个纯美国血统的中国人。她丈夫去世以后，她就一直想方设法要替她丈夫圆梦，说这个库亮到底是什么地方？说她来中国来了好几趟。那1992年呢，是她到长江三峡去了一趟，然后刚刚回到美国以后，就接到习近平书记的这个邀请函。 为什么后来知道呢？因为他在整理他丈夫遗物的时候，有一次从他丈夫儿时幼年的时候的一本作业本里头，发现贴了11张的邮票，11张邮票上头有一张是从上海寄到古岭的，其他都是从古岭寄到美国去的，上面很清楚的中国福州古岭，是这样。他发现了这个以后，他就 那个泪如雨下，非常激动，又告诉了那个中国留学生哈钟汉，说找到了。然后钟汉不是写了一篇文章登在《人民日报》，正好搞海外征文嘛，海外版，他写了一篇文章叫《阿库令》，这个正好被习近平书记当时在福州当市委书记，他看到了，看到以后就邀请他来。所以从这件事情呢，我是觉得习书记他有一个长远的眼光，敏锐的视角， 广阔的胸怀，他马上想到这个是中美人民源远流长的友谊的一段佳话。这张是1992年8月21日晚上，市委书记习近平，习书记在福州温泉大饭店接见伊丽莎白·嘎登勒太太时候合影。 2012年2月15日，习书记在美国访问的时候。
对中外来宾说了这个故事以后，这故事引起了海内外的轰动的效应哈。那天啊，胡林有九位年届九旬的加德纳儿时的玩伴，同加德纳夫人啊围坐在一起畅谈往事，令他欣喜不已。加德纳夫人激动地说啊，丈夫的遗愿终于实现了，美丽的古岭和热情的中国人民使他更加理解了加德纳为什么眷恋着中国。